嘿，送你一本我的白皮书，叫做安迪，加入你的歌曲库。我叫维他命，它叫维生素，我和椅子到底够不够酷？就在一瞬间，感觉想要逃离，带上我的 ice cream 就冲入丛林。他们张开了血口和獠牙，小孩给我打来了电话，耶，不好意思，真的不好意思 ，Can you just tell me what you want？ 我想包袱全都放地上，就做拼就成为了他的榜样。不是天才付出了更多努力，我想做的一定要有骨气，不管那些言论，我是他们放屁，不想做第一，哪有好成绩？耶。